今天呢，准备我自己一个人去寄药了，然后小孩呢我就送到他朋友那边去玩，因为他不想跟我一起去寄。我早知道，昨天我就知道他不大想去，所以问了他好几遍。所以呢，今天就我一个人去吧，然后赶快把药寄了，寄了以后就赶快回来。好的，我想给你们看看我寄点什么药。先给你们看看这条裙子啊，这条裙子下面是有那个几层的花的蝴蝶结的，所以这条裙子是蛮好看的，穿了好几年了，这个我很喜欢的。这个就是一个是 for man 的，还有一个 for woman 的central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维他命 B2，B2 为什么好呢？因为在中国呢是没有这么高剂量的，它 B2 高剂量下是可以杀菌的，很好的。就是因为我们爸爸那个肺经常有感染，然后呢这个也是。这个就是我买的 Oregon 的那个东西，它也是一种可以中草药，可以那个抗菌，有点抗菌的那个蛮起作用的，所以就寄这个，赶快寄过去。我盒子到那边他会给我换的，所以我现在就走了。我们走了，我们现在我一个人开过去把药寄了，然后小孩就是在同学家玩一会儿，马上就回来。再买点中国菜啊，然后因为中国这青菜啊什么之类的，在美国店买不到，然后卷心菜、大包菜那种，然后买一点荤的我都不喜欢在中国店买，所以就买一点点菜，然后就赶回来了。好的，我们出发，看看那个中国店在哪里，然后附近长得是什么样子的。好的，出发吧。是287，287很漂亮的。路也很宽敞。到了，我开了40分钟，终于到了 Bloomfield 的那个中国店了。我们一起进去吧，看看后面就是中国店。走吧，一起进去把东西寄了。中国店到了，看是科州的一个蛮大的中国店，大中华超市。在 Bloomfield 进去了，门口做了2个石头的狮子，挺好看的。进去，这个走廊，这边是买奶茶的茶师傅，这边好像是，好像是那个 agent 吧，找工作找那个房子的。这个是买股票的那些这个店关门了，没开，星期日休息。星期日现在休息了，以前从来都不休息的，我都是星期日赶过来都可以的。现在星期天那个关门了，休息啦，怎么办？明天只好礼拜一再过来，把小孩送到学校以后再过来，礼拜一再开一次。就是中国店这么大，待会儿再过来，先把东西放回去。挺好的，买一袋，小孩喜欢吃，买一袋回去。然后这边火龙果再说。这边你看还是蛮干净的。红枣，我上次买过一袋红枣，可以做糯米饭啊什么比较好。我很喜欢这个红枣。再说了，叉烧肉啊、烤肉的地方。然后这边就是放各种腌的东西，这边是小菜。要不就买这个金针菇，蛮好的，3包6块钱，2块钱一包。先等一下吧，看看还有没有绿色蔬菜，少买一点。
冬瓜买一点，大白菜。随便拿一颗吧。哎，这蛮好的，炒年糕。生酱，挑小一点的。生酱可以。生酱，大蒜，大蒜要不来一个？大蒜不隔酸，不要了。哎，生酱可以。萝卜可以吧？萝卜也挺好的。拿个再说。哦，这边是青菜，小青菜。哪一个？阿姨亲自来了，阿姨一弄就弄好了，2包哎，谢谢阿姨，太棒了。今天寄药没有成功，明天还要来，所以今天稍微买一点，买一点那个。就馄饨皮吧，买一点馄饨皮回家包馄饨拉倒。哎，还要来一次。在这里有馄饨皮，烧麦馄饨皮，还有各种各样，哪一种自己选。拿这种吧，炸不要炸的。馄饨皮也买好了，反正明天还得来，就是要寄东西，寄东西，必须得赶快寄。明天还要开一次。哎，春卷，我不想炸的，去买点鱼吧。买年糕啊，这炒年糕可好吃。买年糕，有吧？这里。哦，还有这是 my favorite， 这个小鱼，这个小鱼不要太好吃哦。就买这个小鱼，买多一点的那个。买这个小鱼，这小鱼变成糖醋的吃，放点辣椒。还有啥？小鱼买了，看看有年糕吧。年糕不知道哪里有。豆腐怎么吃啊？豆腐我儿子不吃，就我一个人吃。买吧，就是我儿子不吃，到时候又扔了。年糕来了，年糕好的，就买年糕，还是买这种年糕是特别好吃。就买年糕，炒年糕，放点肉丝啊什么的肉块，昨天切的那个也有。找白醋洗脸的，白醋找不到，还有蚝油也找不到，去找。用拉米再买，这个么是云南拉米，真晓得啥拉米。我去买点藕粉，有香港。这边有个买好了，中国菜已经放好了，再去成龙店问问他中药有没有，就是我那个黄芪啊吃光了，然后黄芪有没有？再问他那个，看看了有什么红枣啊什么的，都买一点吧，反正给他做点生意。现在这个现在这个黄芪买一点，这个买一点。要多少包？来个4包。OK。
红枣没有，对吧？老板娘说红枣没有，那也没办法，这边都是买那个南货。我又买了那个什么荷叶，然后糯米那边便宜一点，我就买了18。这个白木耳还有好多药啊，黄芪啊什么的，什么药，买一点，还会回家给小孩吃。这是287，很漂亮，287真的很漂亮，一路上建筑都很好的，没有什么荒凉的，很好，很漂亮这条路，又很宽。又来到 Costco 了，人家是把家买在 Costco 附近，我们是 Costco 搬到我们家附近，怎么也要赏脸多来几次。今天就是想买个锅子，看看有没有好的锅子，那个就是能够 air fry 的那种锅子。我有一个在我老公那边，我这边就没有，所以我觉得煮饭方便一点吧。我再看看价钱再说。小孩子上学，给他买这个，上学他需要水杯，可以一直喝水，喝水比较好。今天因为从那个中国店回来经过这里了，所以就再停一停，也顺便看看有没有锅子啊，可能买2个水杯吧，给小孩上学，喝水。我想去看看有没有那种固定送水的，每天想让他们送水过来。我想去看看那个锅子在不在，然后嘛，买点 blueberry 吧给他吃。没看到在哪？没看到啊，在哪个？这个锅子在哪里？没看到。这边好像东西放哪都不大知道，还得多花点时间兜一兜。这边 Costco 可以买酒，买很多酒，可以到这边买酒。现在再买个柠檬吧，柠檬回去每天都喝。买个柠檬，再买个大蒜，大蒜是好喝的。大蒜，找到大蒜喽！香蕉家里有，先吃了再说。我就担心我东西买多了，刚才又买了，柠檬不买了，大蒜要买，大蒜得买，大蒜可好了，这么多，柠檬就回家当水喝吧。买点胡萝卜给他。blueberry 挺好的，小孩喜欢吃，买2盒，吃不厌的，加1盒。这个小孩可喜欢吃，柠檬嘛就我自己吃啊。蔬菜还要拿了，上次拿的那个红的还没吃完，不要贪心了。面包要不再拿一个，都是很黑的那种。白的想买白一点的，买这种吧，这种圈圈2个8块钱。我再买一个芝麻圈，芝麻圈也蛮好。再买个芝麻圈吧，就买这种吧，管它的。买2个。要等到 Thanksgiving on sale， 还要等，现在几月份啊？9、10、11、12，还要等4个月。我要炸很多东西的，炸肉啊什么的，就买吧，不等了，就差10块钱。买了，管它呢，就差10块钱。但在这边是29块，以前那个 Thanksgiving 就差10几块、20块钱。拉倒了，买了吧。哎呀。不买的话，回家做东西又难了。买了
然后再去order一个披萨吧。披萨好像冰柜有，自己回家去弄吧，来不及了。这地方里面的冰柜可以。回来以后再买一个这个吧 ，Chicken Strap， 不知道好不好，3磅。这个不知道行吗？有烘箱，有个烘箱可以烘一烘，正好一起烘一烘。这个也挺好的啊。这是 pineapple， 看看这个好像也蛮好的，一块块当零食。不能再买了，又买了菠萝。哇，太多了！饼干是带到学校的，这个带到学校去吃。哎，怎么办呢？买太多了。哦，这个有 on sale， 这个也是我 favorite， 这个是 candy， 也要带到学校，可以在学校吃的。organic 高米，正好 on sale， 来一个，带到学校去。要不要来2个？他有时候organic 高米来2个，他带到学校去藏一个，这个要藏起来，否则这个烦死了。买这个港米的话，那个不买了，饼干不买。好像饼干也不错，都买了吧。反正到学校去，一天都要带好几包零食。有规定的，每天都要准备，你说烦吗？倒蛮好的 ，juice， 这个也想买。就 juice 也买，放一包 juice， 有时候放根饼干。有时候换一个花样，换糖吧。开学了，什么都吃得完，很快的。一个披萨在哪里？不觉得饼干不想买了，饼干要不买啊？糖，买吧。我就是怕买的太多，犹豫不决，就是怕买的太多。披萨4块。挺好的，我觉得4块，回家可以做。还有什么？这零食还有买。上课的时候每天都要带零食，不买的话，到时候还要跑来再买，烦的。还是买吧。我又是买了一堆的东西，200块钱。我就是不知道我是不是又犯了那个买东西的病了。我自己也吃不准。能再到Costco来了，一定要节制，不能再来。然后一定要把东西全部吃个精光才能回来。怎么回事？又买这么多？像这个糖呢，正好 on sale， 而且是 organic 的。一般如果不买的话，下回来就没有 on sale 了。Yeah, thank you. 5块钱又买了那么多东西，我不能再来 Costco 了，停止过来，不能来了。我一定要认真的把家里的东西全吃完才能过来，太过分了，又买了，已经买了 Costco 来了3次吧，我觉得加起来可能用了500块钱，但是太喜欢 Costco 了。Costco 就是最喜欢的就是 Costco。说我这个人车停哪里一下就想不起来，应该是停在哪了？那个是我的，对，那个是我。你自己会剥吧？来，你自己剥啊。要不要刀啊？你不需要刀的，剥这个。老锯了的吧？剥起来，慢慢吃啊，慢慢吃。回来吃了很多荔枝，吃了一大碗，吃的差不多了。现在想给儿子炒一个炒面吧，昨天的蔬菜想把它炒掉，还有点肉片。然后就是我又买了很宽的那种米粉，炒宽米粉吧，反正看看
的那个炒出来啥样的。这个米粉是给你们看看，这种哦叫沙河粉，叫沙河粉的，就是我等会想炒一个给你们看看，看看怎么样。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很好吃。介绍一下这一瓶，刚才那个有一个四川人介绍给我，他说这个很辣的，蛮好吃的，如果在炒面里面放一点会更好。我打算今天放这个看看。今天自己吃条鱼吧，小孩不吃，然后给他炒个面条，就这样了。这个小花米、小鱼，很鲜的，放在炒面里面稍微鲜一些吧。这个再滚那个面条，这个就放进去。这里面昨天火锅的肉还有一点没烧熟，还得烧一会儿。这样子，我已经把那个豆瓣酱放进去了，炒熟了以后再把面条放进去，就这样。又买了一大堆东西，桌上都摊着，哎呀，然后准备给自己泡杯茶叶吧，我就是泡荷叶茶，这个荷叶太漂亮了，真的很漂亮。我就是在里面把它搬好，我就在外面搬，都是屑头都出来了。我一般都是在里面给它搬好。这是我在成龙店买的荷叶，特别好，我很喜欢。如果不好的话是发黄的，你看它是有点绿的、青的，可好了。我就冲那么多，2张吧，相当于一个大叶子。放在这里，或者放下吧，放下放吧。我刚才把面条放进去了，放了那个酱油、蚝油，在那边炒一炒。油好像不够，要多一点。河粉，好吃的。这个是荷叶茶，就是减肥用的。我看看能够靠荷叶减肥，也非常的清口。这个是炒面给儿子吃的，晚上我不想吃了。就这么2个。好了，我那个河粉炒完了，待会儿让小孩吃吧。然后我已经吃了1碗，蛮好吃的。我现在就在吃的那个是荷叶茶。荷叶茶冷一下再吃一下，所以今天呢就是没有东西没有继承，因为他们休息那家店，所以呢我们要明天礼拜一我还要一模一样再开一次，再到那边去寄，因为我等于说是那边的老客户了，他那边名字啊什么都有，打进去就可以帮我寄，很方便的，然后速度也蛮快的，反正半个月之内也可以收到。我觉得蛮喜欢那边的，所以我还是得去跑一次，去邮寄。今天那个忙了一天，待会儿嘛就是要把那个救济金的东西呢，拿出来再申请一下，对吧？然后就不想干什么了，本来要做鸭的我看样子也做不动了。你这样大老远跑一次，真的蛮花精力的。好的，那我们明天见。